你知道这种专业的音频品牌开始推出专门的游戏耳机，谁最害怕吗？我觉得是那些打着8D 环绕 HiFi 音效的游戏耳机，颤抖吧。专业的音频品牌里NF Audio 不算是第一个做专门游戏耳机的，但我觉得算是最认真在做这件事情的品牌之一。先是闷声拿下了育碧官方授权的刺客信条系列的联名，上了一个 NG3。前几天除了官宣了进阶型号 RG15 的发售，还带来了一个新的产品，与吃鸡类手游《荒野行动》联名，基于 RA05 改进的游戏型号 RG05。今天一条视频给你们讲清楚专业音频品牌推出的游戏耳机，玩游戏和听音乐的水平到底怎么样？这两款的包装和配件还是很值得拿出来单独说说的。RG15 印满了刺客信条 Mirage 幻景的元素，包括字体的设计等等，细节很满。打开包装，里面是金色的耳机本体，可更换的 Type-C 口，带麦 DSP 线，线上金色的元素与幻景金色主题相呼应，骚是真的挺骚的。里面的配件和之前的 NG3 一样，一个刺客信条 logo 收纳袋，共4对 MS42 耳塞套。RG15 内部采用的是一颗10毫米的双腔体电调高性能单动圈，这个产品形态似乎也是在 NF 家第一次出现。RG05 的包装是一个空投箱的样式，非常有趣，打开的方式也是有点像空投箱一样，这样打开，里面还有荒野行动的地图。很有意思的是，这个 MS42 耳塞套是从侧面抽拉出来的，感觉像弹夹抽拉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并且这个收纳包是尼龙加魔术贴的材质，很像一个小型的战术背包，有没有？ RG05 和 RA05 一样是不可换线的设计，腔体面板上有荒野行动的元素，主线部分也加了一层尼龙，更结实耐用。RG05 的单元部分就很熟悉了，它还是 RA05 那一颗6毫米的动圈。关于佩戴呢， NF Audio 毕竟是做定制出身的品牌，不管是 RG05 还是 RG15， 佩戴都是非常贴合且舒适的。这么看下来，我说 NF Audio 算是最认真在做游戏耳机这件事情的品牌，也没毛病。严谨一些还是加一个定语之一。就这两个耳机整体给我的感觉就是不需要再去靠什么 RGB 灯效和各种夸张的设计才能证明自己是一个游戏耳机了。其实从耳机本体的用料上来看， RG15 明显比 RG05 定位更高，对吧？但是他们用的 MEMS 全指向高清麦克风和 DSP 芯片技术都是一样的。好的麦克风对于游戏中的稳定交流或者 K 歌用户的需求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作为一个音频博主，还是聊聊他们的声音风格和游戏体验吧。RG15 的声音风格呢，低频是比较劲道的，量感适中稍多，速度很快，打击感强。这不管是听流行摇滚类风格的音乐，还是玩 FPS 或者格斗类的游戏，它都能提供那种拳拳到肉的低频打击感，让你沉浸其中。看电影时那种恢宏的场面，它也能够起到很好的烘托作用。因为低频的量感稍多，人声是比较温润一些的，距离适中稍近，节相较清晰，口型有一点点大，男女生的兼容度较高，有一丝可闻的齿音，但不刺激。高频延伸自然，比较通透，能量感适中，不会太抢眼。泛音细节算是比较丰富的，带来了较开阔自然的声场，并且有非常精准的定位，这也是得益于它的 DSP 调教。比如听8只眼的打扮成的姑娘时，能很清楚地分辨不同方向的人声，人声与乐器间的分离度也是很明显的。玩游戏时听音辨位很轻松。RG05 的低频相较 RG15 量感明显少了一些，但是下潜的质感仍然不错，没有那种拳拳到肉的打击感了，会稍微弱一些。毕竟6毫米的动圈，低频质感当然是比不了10毫米的。听流行人声时的人声质感会更清晰突出，女生的质感会更容易得到体现，对男生的厚重感表达有所欠缺，可以理解为它是更偏向传统女读的人声风格。高频的延伸还不错，密度不算太高，乐器的形体感不够强，听听小编制流行人声是没问题的。但是遇到大场面会觉得动态和顺态还是稍弱了，整体算是比较中正均衡的。不过这个价位还是游戏耳机，听大编制交响是有点为难它了，还是更注重游戏体验。用 RG15 和 RG05 玩荒野行动这类 FPS 游戏确实是有加成，枪声定位、脚步声的由远到近感知都很明显，跟队友进行友好且亲切的交流非常顺畅，那必须吃鸡，对吧？行吧，还是上到云视听感受一下。
笑着風裏唱，感激天意碰着你。縱是苦澀都變得美。你要想嫁人，不要嫁給別人，你一定要嫁給我。你要嫁給我，帶着你的，帶着你的，帶着你的妹妹，帶着你的嫁妝，趕着那馬車來。耶！你要想嫁人，不要嫁給別人，你一定要嫁給我。你要嫁給我，帶着你的，帶着你的，帶着你的妹妹，帶着你的嫁妝，趕着那馬車來。其实本身相位正确的 Hi-Fi 耳机就是能够将这些定位分辨清楚的。NF 的这两个产品则是加入了 DSP 的调教，让它不仅能够正常的听音乐，还让游戏中的方位感知体验更加明显了。所以你知道这种专业的音频品牌开始推出专门的游戏耳机，谁最害怕吗？我觉得是那些打着8D 环绕 Hi-Fi 音效的游戏耳机们，颤抖吧。Nice。